OK， 最顶的总统召见，总统找我，然后刚好我们两个腼腆，总统很大方，差不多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。问，我娘喵啥笑啦？哦，2-0，2-1，最后一张图，该来了吧？城堡啊，绝对是城堡，90%，绝对是城堡，一定。主播可以站起来吗？那要遮一下点。呜呼，包哥加油！哇靠，选了个心魔图哎、欸。OK， 这张图就是你死我活图啊。因为包哥也开超越，这边就看最后那一个360。他直接卡他哎、欸，他直接顶他，把他顶到干钉在地上哎、欸，哇，台湾人屌虐哦，哇，好像是跑跑的神哎、欸，人秀直接勃起啦，他直接冲上台哎、欸，好像把自己当他家哎、欸，人秀直接冲上来哦、喔，哎、欸，主办单位都没有管下、喔，真的是三伏第一 ，OK， 超狠，第一年直接拿冠哦、喔，要这样子哦、喔。该打开你 IG 跟豹哥合照那张，让韩国观众知道他最好的兄弟是谁了吧？也没有到，也没有到很猛啦，就是合照一张而已，又没有怎么样。好兄弟，拍张照就好兄弟，这都有啦，都有在私底下偷偷帮他打气啦。这张换成桌布，这张好像要那个 iPhone 的那个去背截图下来，然后后面 P 个爱心在后面这样。OK， 现在开始练跑，旁边去找豹哥，超难。标题好像要改最好的朋友豹哥，这样好像跟蔡英文一样哎、欸，蹭哎、欸，这样好吗？可以这样蹭的吗？跑跑元年 ，OK， 今天开始猛练跑跑，明年我去跟载赫一队好了，以后到时候就是一二名都被我们台湾人包办 ，OK， 我去载赫那边偷学啊，偷学他跑法，以后就是一二名直接台湾人包办，超猛，不是豹哥赢就我赢了啦，这张 OK， 超猛，冠军。这张直接冠军，超猛！左边放 RB， 右边放英魂，刚好四个人一个画面。OK， 这好像是 CS 哎、欸，靠背，这不是跑跑卡丁车，看外国人，我才发现好像是 CS 哎、欸，还是什么 Dota 2，还是瓦罗兰，看不太出来什么游戏啊，但应该是 CS 吧，还是 LOL， 还是演唱会，搞不好是演唱会。最顶的总统召见，总统找我，然后刚好我们两个腼腆，总统很大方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。问，啊怎么没戴口罩？啊，是因为我们英皇想要给我们两个有更多的一点露面的机会啊，他说我们两个可以蹭口罩啊，他想给我们一点多一点露脸的机会、啊，让大家看看我们是谁。很危险，这样也不行哦，英皇又不是把这边画几根鼻毛啊，英皇真的是英皇，不愧是英皇啊。OK， 这张应该是最好的了，应该找不到比这张更好的了。找了阿伟，画面很挤啊，阿伟要在哪里？右边刚好162，还是我这边还有个小空间，右边这里好不好？靠腰，这个舞他妈的去中国直接被抓起来。静平哥，我去中国直接被抓起来，这个不要放太久啊，等一下被中国的那个警察抓到，网络警察抓到我们在搞这种事情，他我只要去中国转机就直接不见了。你这样阿伟一定会生气，真的，你搞这一出，阿伟直接爆气。哈哈，你在帮我哈？也没有啦，阿伟这样子不错啦，跳起来可以打到我的膝盖，没有那么矮吧？跳起来可以打到我的脸啦，但是要跳起来，唰！我只是觉得豹哥蛮强，他那时候有说他，其实因为他那时候还是替代役，他那时候其实比较少玩，他那时候好像说 Apex 打的还比较多一点，他这样调整真的蛮快的。那时候 Apex 打的比跑跑还多啊，那这样调整
没几个月就调整回来，就直接冠军，很猛，什么东西啊？是怎样？鬼皮？好像来一种超跑情人梦。明天看明天或更晚一点，豹哥会不会开啊？这个这种澎湃的心情，我想他应该也等不及跟他的观众分享，搞不好半夜就开了。但现在应该是去吃最猛的韩国泡菜了吧？今晚要先去爽一下。